那再来是它拆下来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环绕喇叭摆到我们空间去做一个使用。对，就鸟，它从那边飞过去。对，刚鸟飞过去了。哦，对，刚刚从这边然后飞到那边。自从那只鸟飞过我的头上后，世界就不一样，我的飞升就改变了。嗨，各位喜欢魏体的节目吗？那不赶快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也别忘记追踪三创生活的 FB 还有 IG 哦，才不会错过最新的产品开箱、各种科技生活的好点子、优惠以及活动资讯哦。欢迎收看《未来生活提案》，我是资深科技仔懒梦。我是科技外贸协会的阿山。哎，阿山，我问你一个问题，你们家还会看电视吗？会。你们家的电视啊，是用电视内建喇叭，还是你们另外买喇叭来放？电视而已。其实现在电视啊，越做越轻薄，可能悬挂方面会比较方便，因为毕竟现在寸土寸金啊。那为了省空间，你把电视做薄，其实会带来一个影响，就是电视内建的喇叭通常都不会多好。现在电视这么轻薄，显然它没有办法放太大的单体，那当然就牺牲了音质啦。如果你是会买好的 DVD 蓝光的，然后在电视上观赏演唱会、电影，你希望有环绕的效果的话，显然电视内建喇叭应该是没办法满足这些对声音比较要求的族群。那这个时候呢，去电影院看，感受不太一样，它的仪式感不同啊。揪个3、5好友，对啊，3、5好友，哇，大家翻得很轻松，可以吃喝玩乐，然后可以聊聊天。那这个时候，如果你希望在家里达成一个好的视听的效果的话，当然就要另外买喇叭了。市场上为了因应空间的局限，这几年有一个产品很红，就是Soundbar。Soundbar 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啦。Soundbar 的中文叫做声霸，顾名思义，Sound 声音，Bar 调嘛。那这常常一条最大的优点是什么？像是现在的Soundbar其实很容易就可以达成7.1.2声道的表现。那如果你用这是我们等下这一集要谈。如果你要用传统喇叭来达成相对的效果的话，需要的空间成本就高很多。几颗这样立在旁边，而且如果你要达成多声道，哇，你整个客厅都是喇叭。那可是呢，Soundbar听起来这么方便，这么省空间，它也有它的牺牲。它体积小嘛，单体小啊，那声音怎么会好呢？所以市面上其实有个声音就是Soundbar的声音不行。可是经过这几年的发展，其实Soundbar也有长足的进步。那今天呢，我们来请到另外一个主角，就是 JBL 新推出的旗舰款的Soundbar Bar 1300。欢迎。我是Bar 1300，今天很开心能够来到魏体，很开心今天Bar 1300能够来这边。其实你到来真的是我们的荣幸啊。那今天其实就是要借由你的来访，让我们观众可以了解说现在的旗舰款Soundbar大概发展到什么样的水准。同时呢，今天也是我们魏体翻译社的 EP3。那这一节节目主要就是让大家了解Soundbar的定位在哪边，音响喇叭相关的专有名词到底是什么意思，让各位挑选理想的音响设备的时候能够有一个好的底气啊。开头就大概让大家理解Soundbar的定位是什么，其实它就是为了能够省空间出来一个折中的产品，但它当然也有它的优点。最近啊 ，ChatGPT 这么红，这么聪明，我们来问问看 ChatGPT 什么是Soundbar。传统喇叭就像您的身体里的肌肉，需经过良好的锻炼才能发挥最大效果，而Soundbar像是您的身体里的小健身房，它可能没有大型健身房多样化的器材和锻炼方式，但它可以让您在家中享受高品质的音效体验，而不用占用大量空间。然而 Soundbar 也存在一些缺点，例如它可能无法提供像传统喇叭那样丰富的低频效果和立体声效果。那 ChatGPT 呢是用健身房跟健身器材做举例，他是说在家里的话，你不可能摆那么多专业的器材，但你可能有一台综合式的器材做不同的肌肉的训练，它的方便性、便利度就会更好，同时也不占空间，但是它可能没有办法那么精准的针对你不同部位的肌肉去做训练。其实Soundbar就有类似这样的角色，可是呢，Soundbar有好处就是它更容易达成多声道环绕的效果，它一条里面就一堆声道，然后它可能摆的角度不一样，它就能带给你环绕的效果。那讲到声道呢，其实声道有一个很通用的标记的方式，以前的传统喇叭你常常看到2.0、2.1、5.1、7.1，那现在呢有一个3位数的讲法，例如说5.1.2，那你猜这是什么意思？第一个是不是它里面有几个单体？哦，这是一个很合理也有一些内涵的猜测。那点一呢？点一就是它可以把一边拆开，把一边拆开了，那就变成点一的成分的部分。第三个呢？5.1点多少？有2或是4，两个通道。有或4包薯条。首先第一个呢，就是所谓的卫星声道。2.1的话，其实就是你有2个喇叭可以负责左右声道。那个点1就是第2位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它有1颗重低音，就是最常见的，然后也最好入手。那第3位数？第3位数其实是近年来比较常见的，它也是随着新的技术发展才有了这个东西。它其实是一个天空声道。以前的声音呢，如果你要环绕的话，你可以知道它是左右的哪边。但现在新的技术就是从2D 变成3D，它就是利用喇叭往你的天花板去投射声音，然后天花板会反射声音，所以会造成一个纵声的声音效果，配合原本的环绕的效果，它就可以3D 的去定位你声音的位置在哪边。例如说，哦，那边一只鸟，哇，那边有一个天空声道，
那就带到了 Dolby Atmos。那其实呢，现在能够达成这样环绕效果的技术，不只是 Dolby Atmos， 现在常见的有一个叫 DTS 的 X， 现在比较大的，如果针对声音的话，有2家厂商，一个就是刚刚提到的 Dolby 杜比。那另外一个就是 DTS 这2家，那你可以注意说你要买的喇叭是不是有支援这样的技术协定，因为如果有支援的话，它才能够如实呈现最高的音质跟最好的环绕效果。那杜比呢，在声音方面的协定，目前最高级的就是 Dolby True HD Lossless。那另外杜比提供的环绕效果协定就是 Dolby Atmos。要注意的就是 Dolby Atmos 基本上你要有支援前面的那个 True HD Lossless Dolby Atmos 才能发挥出最好的效果。那其实现在一般串流影音会提供一种叫做 Dolby Digital Plus， 那这个也是能够很好的支援 Dolby Atmos， 所以大家不用担心。意思就是说我今天去看一组音响好了，规格里面就要出现这3组英文字母。没有错。那如果没有标，然后店员还跟你说哦这个就是旗舰，真的很赞，结果没支援，这是骗人，这是骗人。那 DTS 呢提供的声音面向的技术叫 DTS HD Master Audio， 那其实它就是支援 DTS 提供最高的声音的规格。那另外在环绕效果方面 ，DTS 就是 DTS X。以上这2方如果都有支援的话，那代表这一组没问题了，可以。那当然，你除了硬体方面，你需要达成这样的支援，看影片的来源，它也要提供相对应的讯号。你买这么高级才有用。那接下来呢，还有一个名词叫做 LPCM。那 LPCM 呢，其实也是一种音讯编码的格式，那它通常是在电玩上面或者我们使用 Apple TV， 它会支援那种格式。那这个编码呢，其实能够经过解码，就可以如实的呈现 Dolby Atmos 或是 DTS X 的环绕效果。那你的机器是没有支援这个的话，然后你的讯号源如果提供的是5.1的声道，它会直接用2.1的方式帮你做呈现。没有5.1就听不到后面。对啊，右边的前面还是右边的后面啊？你已经死了。对，其实我们今天的主角 JBL Bar 1300全部都支援啦，没有错啦，所以大家都不用担心。那除了这3项主要的技术协定有没有支援之外，其实每一家厂商都有各自的独家技术。像 JBL 自有的一个技术叫做 Harmons Multibeam， 那这个技术呢，就是他们借由喇叭摆放的时候，它有不同的角度，它可以提供更好的环绕效果。尤其这个对烧把非常有作用，因为烧把就是一条，可是它其他里面它的喇叭是偷偷摆歪歪。那这个大家可以加减参考一下。那当然，今天Bar 1300是这么旗舰的规格，它在硬体的设计上其实还有独特的巧思。接下来就来看看有哪些特色。那选购的时候又需要注意哪些地方呢？一起来看下去吧。工商时间。嗨呀，上来播后看哦！大家知道吗？三创馆内有超多功能椅可以选择，无论你是要打电动、追剧或是办公，都超级速吸。所以呢，三创在4月22号办了一场滑椅子障碍赛，让各位直接滑起来啦！从4月7号开始报名，大家可以上 Acupass 或是到8楼会员中心，只要报名呢，就可以获得限量好礼1份。而活动当天前100名完成报到的参赛者，会直接送你一组 IG 的列印金序号，让你把美照直接印出来哦。比赛的最终优胜者呢，可以获得1000元的商品抵用券，大家赶快报名吧！ OK， 那这边其实是三创5楼 JBL 的视听间，可以让你实际的感受每一组喇叭带来不同的效果。那今天很开心，我们可以请到 JBL 的副店长小廖来为我们介绍 JBL 的 Bar 1300有哪些功能特点跟它的使用方式。它跟别的品牌最大的差别就在它的这个后环绕不用另外再加购，对，因为很多的品牌，你今天买声霸，它可能就还要另外再问要不要买后环绕。它很多就是你后面你可能需要有一定的空间，甚至是要配合它的环绕去做一些装潢。跟我们的就不太一样，我们的这个后环绕它是可以直接从2侧磁吸式的设计，啊，它是磁吸的设计，所以哇哦，声音好爽。对，那再来是它拆下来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环绕喇叭摆到我们空间，可能客厅、可能房间去做一个使用。它是充电式的，那你不用另外再接线，你也不用装潢。拔下来的话，大概可以用10个小时，10个小时其实很长了。你看一部电影大概电影没问题。对，或者是他今天可能跟朋友约了，他就新游戏上市，他要连打24小时，打到不过关不关打。他在后面这边就有提供 Type C 的充电口。摆到后面之后，如果有需要的话，也可以直接插电。对，那什么状况下会把它装在喇叭本体上面？刚刚你们在介绍上有提到，像可能有支援所谓的环绕音效啦，或者是有所谓我们讲的立体声。对，电视可能我们就会有很多的影片可以看啊，有些支援，有些不支援。对，像今天如果我们可能就是起床打开那个电视新闻频道，对，新闻频道一般它就是用立体声在做播放，环绕的新闻也是有点微妙。这个时候你这个喇叭你可以就不拆下，就放在上面。那如果今天我们要看电影，或者是我们现在要玩游戏，那它支援这个环绕音效，我们就可以把它拿下来放到定位。放到想要放的位置吗？还是说有什么特殊的？这个的话呢，就可以配合 JBL 它有一个独立的 APP， 你要把这个喇叭放在哪里，可以由你自己决定。一般会放在我们身体的后方，大概左后方跟右后方。那很简单，你配合我刚才说的那个应用程式，你从手机上直接打开那个 APP， 那个叫 JBL One， 其实它上面就有直接写着校正的那个栏位，直接按下，你就照着它的图示跟步骤
就可以很简单的让他去做测量，不用说什么买音响还要请一个技师到你家帮你校正，不需要。不用请小六到你家，不用，但你想要可以，但我可能不会去。那听说它可以直接当成蓝牙喇叭做使用，对不对？对，这个部分这这一次这个霸1300，它比我们过去的声霸有更多一个新功能。这个很酷，而且现在大家对蓝牙喇叭的需求很高。没错，对啊，它在它的喇叭的后方按钮的部分，它有一个蓝牙的图示。哦，有。把这个喇叭我拿下来之后，它是可以切换成携带型蓝牙喇叭，所以它是可以单独一颗做使用，那2个也可以配对嘛？今天如果你是2颗都拆下来，它甚至是2颗可以连线变成左声道跟右声道。哇，对，就你买一组东西，可是它有2个蓝牙，一机多用。目前这样的设计，我真的也只在这边我的这个1300。不用说你，连我自己好像也是看过这个。哎，那我们这边呢，我们刚刚阿三奇已经下载了 JBL One， 那我们就来看看它简单有哪些功能吧。好，我点开了。那我记得刚刚有讲到主要的3个功能，第一个就是它可以当遥控器，那它的遥控器就是长得跟实体遥控器的按键排列我看起来是一模一样。那你可以直接用手机可以进行喇叭的操作。那这边还有可以调那个等化器，等化器的 EQ 嘛，你可以调自己喜欢的音效的效果、各频率的表现。我们发现校准了，就是你们可以直接在这边进行校准。对，他有跟你讲 SOP 怎么做。OK， 然后就按开始，就可以照它做就可以了。好，那其实我蛮想听听它实际我们就来听听看它的效果子如何吧。对。哦。哇哦。OK， 鸟在那边。鸟在那边。我们这种环绕音效的部分啊，它也可以借由遥控器上面去做操作，针对你自己家里的空间或者是你自己的喜好，都可以再去调整，像是刚刚提到的可能天空声道，我们讲的这个环绕的强度，它长条音箱直接做播放，其实已经感觉得到一点它那种环绕的效果。我们再把它的这个喇叭拆下来，摆放到定位，再听一次。是它在校正的部分啊，它会针对你人的位置跟你实际喇叭的位置去做一个校正，你不用担心你家里的空间会不适合。哦，我们再品尝品味一下。OK。哦。我刚刚有听到好像蚊子的声音，刚刚有听到。有鸟，它从那边飞过去。对，刚鸟飞过去了。哦，对，刚刚从这边好飞到那边。对，我觉得蛮赞的哎。OK， 哇，我有在电影院的感觉。对，它就是整个环绕起来的。刚刚鸟就是在右前方飞而已，我们把环绕喇叭放到后面之后，那个鸟是它从后面的咻，对，飞过去。哇！今天感谢 JBL 借我们场地做节目的拍摄。那听说呢，其实他们除了霸1300之外，他们也有其他的新品。我想说也可以跟大家一起介绍一下，分享一下。对，那现在在我们面前的这一台 Boombox 3就是其中一个新品啦。Boombox 这个系列是 JBL 基带防水蓝牙喇叭里面目前最大的，它的声音的表现啊，饱满度会更好，比小颗的这种蓝牙喇叭更厉害。第二个是它的这种电量，它支援到24小时的播放时间。哇！所以你今天真的带它去2天1夜、3天2夜，是有可能你也不用再充电。那完全防水，就把它调到游泳池，调也没问题。它这一颗有没有说比较适合听怎么样的类型音乐吗？哦，有很多蓝牙喇叭它可能就是中低音，但是这一颗它是独立有重低音的资源，就很适合派对那种气氛，很适合配酒。很适合抱着它就跳到游泳池里面，对，很适合。Boombox 是一个适合派对、适合户外，然后长续航力、声音很派对效果的一个喇叭。我知道有另外一个新品是非常定位不一样的新品。接下来这一台 L75MS 呢，则是我们 JBL 配合75周年推出的一个主动式的家用音响。它比较强调在经典的造型啊，前面大家有看到它做一个巧克力的网罩嘛，跟 JBL 它一个经典的家用喇叭叫 L100。是同样的设计，它主打的是音乐系统，室内空间做使用，以欣赏音乐为优先啦，可以配合不同的讯源，甚至你要用这个黑胶唱盘，它都是可以直接搭配做使用。那当然，它也支援像 ARC， 现在我们讲 HDMI ARC， 你要接到电视上也可以。现在我们比较常用的可能像蓝牙或者是 WiFi 串流的方式，它都有支援。那它这一颗音响本身是做3音路的设计，低音。中音、高音，它在这种声音的处理啦、细节啦、分离度上啦，它的展现都会相当不错。跟我们可能刚刚看到的声霸，它强调的是环绕 ，Boombox 它是做这种携带派对，都不太一样。这边有的好处啊，就在这个地方，它根据你的需求，非常多样的产品让你可以去挑选。声音跟生活是有关的。今天在家里喝杯咖啡，享受一下音乐带给你的这种生活，人生，这就是我们 JBL 比较强调的部分。今天为您翻译社的内容真的超级丰富，非常感谢 JBL 的副店小廖来帮我们增加这么多的翻译内容。
让我们有第一线去感受到这些音响彼此角色上的差别。对，而且我其实是到今天才认识 Soundbar 这个东西。每一次的问题发言的时候，我们其实都在重新认识我们平常会看到的各种科技产品。还是要一样，照我们的惯例 ，JBL Bar 1300，阿珍你会想买吗？我会，是因为它旁边可以拆下来那个当蓝牙喇叭，那个真。就等于我买这一组，还附加了两颗蓝牙喇叭，而且它音质又好，音质又好，然后又可以让你有环绕感。那个售价直接扣掉2颗蓝牙喇叭的钱。我自己啊，音响我应该还是会挑比较传统音响，就是更着重于音质的细腻度跟还原度上面。可是我已经蛮满意这样的效果的。然后它整体的音质其实如果不细听，我也是感受不出它或许哪里音质不好。然后我也蛮惊讶Soundbar现在可以带来这么饱满的聆听感受。这样听完之后，有感觉到天空是怎样天空？因为我一开始听的时候，深度的感觉，这个名词到底什么意思？天空完全无法体会。自从那只鸟飞过我的头上后，世界就不一样，我的人生就改变了。如果你常看电影，观看比较多这种环绕效果的影片类型的话，JBL Bar 1300我觉得真的是蛮不错的选择，而且重点是它那2颗可以拆卸式的喇叭，哇 ，CP 值满满，声音又好。那针对Soundbar的话，我觉得过去都会有一个印象，就是Soundbar的声音其实就没有那么好。可是现在就像我们看到JBL Bar 1300，它已经可以做到声音效果做到令人满意的状态，又有更多灵活的变化。没错，这科技日新月异。好了，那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啦。如果各位对于Soundbar或是 JBL 今天有提到的产品有任何疑问的话，欢迎在留言的地方跟我们一起讨论起来。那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哦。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